易经中有个概念叫身弱，看似有点玄学，但其实从心理学的角度来看，所谓身弱就是想得太多，容易精神内耗。身弱之人一般气血差，胡思乱想，杂念多，然后负能量紧随其后，没有安全，缺乏自信，那么怎能变强呢？强有强的优势，弱有弱的长处。老子说上善若水，弱才能活长久。身强之人更适合100米短跑，而身弱之人更适合马拉松长跑。这个世界没有好坏，只有合适和不合适。但是你如果身弱，把自己当成身强那么活，那么就很累。人和人之间的气数是不一样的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节奏，千万别被世俗所谓的一些什么标准来绑架自己。像24岁你要结婚，26岁你得生孩子，这都是别人给你定的标准，别人的标准怎么可能完全适合你呢？命是你的，没有人比你更了解你自己，节奏最重要。你的气数别人不懂，只有你自己知道。一味地去跟外界节奏走，永远跟不上不说，还让自己到死都觉得痛苦。道家说精神内守，佛家说向内求，都是说的这么个事儿。身弱的人要么在底层，要么在顶层，也就是说，要么特别有钱，要么特别没钱。这是源于身弱之人通常都比较善于思考，所以他们看待事物的眼光会更准，更容易看穿事物的本质，所以更擅长智取，也就是要么不出手，一出手基本上都是一招毙命。但这一特征同时也导致了身弱之人特别容易出现思想上的巨人，行动上的矮子，因为他们会想得特别多。如果在事情没有想清楚之前有比较大的把握，他们哪怕把自己内耗死也是不会行动的。说得好听点，他们是谨慎；说得不好听点，他们是胆小。不像身强的人，他们更多是行动派，他们更喜欢说想那么多干嘛，干就完了。所以身弱的人如果处在一个不好的环境之中，比如没人脉，没资源，没背景，最关键的是没有一个厉害的贵人带，很多事情自己想不明白，分不清哪些才是底层逻辑，哪些才是核心规律，被一些纷杂的并没有那么重要的事情占据了心智带宽，他们真的会把自己内耗死，然后时间一久，开始感到无望，就会真的躺平了。所不同的是，身强的人躺平可能是装的，但身弱的人，他们要是躺平就是真的躺平了，会躺得很彻底，变成一个彻头彻尾的废人。但是他们一旦捅破了那层窗户纸，想明白了，想清楚了，想通透了，就会大彻大悟，实现质的飞跃和化龙的蜕变，人生成就绝对低不了。那怎么才能捅破这层窗户纸呢？或者说怎么才能改变一个人的身弱呢？让我们来先看看身弱的本质是什么吧。身弱的本质是能量低，而能量的2大来源，身体和精神。
很多人的一大误区是，觉得身弱就只是身体弱，恰恰相反，身弱最核心的原因其实是精神伤太盛，只是维持身体能量的日常消耗是很少的，最大的能量消耗往往来自大脑、精神的、情绪的、思想的能量消耗要大得多得多。所以内耗、胡思乱想是对生命能量的最大浪费。道家是最讲究能量积蓄的，道家有言，开口神气散，以动火攻寒，就是说你一开口，精气神就散了，你妄念一多，就会伤及元气。比如那些需要经常开口说话的职业，你像老师、销售，通常几堂课下来，或者几小时的推销下来，往往都是口干舌燥，精疲力尽。又比如那些需要经常动脑的工作，比如广告创意类的、小说写作类的、科学研究类的，都是极其消耗能量的。再比如，有时候其实我们啥也没干，躺在床上，光在那胡思乱想，可能比干一天苦力还要累得多。核心原因都在于道家说的这个开口神气散，以动火攻寒。道家有个境界叫无漏，无漏就是全体无漏，但其实我们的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以6根都在漏。漏什么？漏能量。所以不管是开口也好，异动也罢，本质上都是在漏能量。要做到全体无漏，最好是对那些不必要的人事物做到眼不看、耳不听、鼻不闻、舌不说、身不动、意不念。无漏不会有一丝一毫的生命能量浪费。当然这是很理想的状态。为什么要闭塞其对？因为对卦在人体上代表的就是口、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，都是漏能量的口。也难怪老子说，塞其兑，闭其门，终身不勤。只有塞其兑，闭其门，一辈子不忙忙碌碌，终身不勤，你才能始终能量充沛，做什么都从容不迫。道德经第59章又说，治人是天，莫吝啬。就是说做人做事要节省能量，不要说废话，管闲事，集中意念，活在当下。再来看看道家的基本修炼方式，打坐。打坐时我们真正做到了6根清净，眼睛是闭着的，闭目养神；耳朵是不听的，清耳悦心；鼻子只专注于呼吸冥想；嘴巴合起来，身体端坐不动，不起一念；最后从而可以做到静能生慧，静能生定，定能生智。这不就是无漏吗？所以如何改变一个人身弱的现状？闭塞其兑，进入无漏之境，你没有了生命能量的极大浪费，自然身体强壮。这跟心理学的理念也是相同的。心理学上的接纳与承诺疗法里面的认知解离，正念和观察的自我，本质上也是积蓄能量、减轻内耗的妙法。所谓认知解离，
是只将自我从思想、意象和记忆中分离，客观地注视思想如何活动，加工，将思想解构成语言和文字本身，而不是它所代表的意义，不受其控制。举个例子吧，比如有人说你丑，大部分人会窝火、懊恼，有些特别爱美、臭美的人，甚至晦气到夜不能寐。但如果你能通过认知解离，意识到丑只是对方的个人审美，主管评判和语言定义，带有对方强烈的个人情绪、主观色彩和语言暴力，并不代表什么。比如牛奶是认知去融合技术的典型练习。治疗师和来访者在短时间内大声地重复牛奶一次，一段时间后，来访者会发现牛奶一次失去了原有的意义，而变成了一个单纯的词汇。这个练习使得来访者体验认知去融合的含义，理解词语仅仅是词语，丑也一样，它本身仅仅是一个词语，你就不会再因为别人的一句话陷入思维反刍的内耗之中了。而观察的自我可以帮助来访者关注自己真实的经验，促进认知解离和接纳。这就好比在自己的心中点亮了一盏灯，照亮了你心中所有的念头、想法、情绪、思维，你都一一观察起来，你就能看清它们的变化、发展和反应。但照亮即可，不必做多余的动作。再拿别人说你长得丑举例说明，你会有什么样的念头、想法、情绪和思维？可能会有懊恼的情绪、消极的思维、骂人的念头，甚至揍人的想法。没关系，你只是观察，让他们从你的脑子里流过去就好。这就是念其即觉，觉而不随，他们流过去也就消失掉了。当你通过观察的自我做到有目的的、有意识的关注、觉察当下的一切，而对当下的一切又都不做任何判断、任何分析、任何反应，只是单纯的觉察它、注意它，这实际上就是正念。这跟道家的打坐让我们六根清净，做到对那些不必要的人事物，做到眼不看、耳不听、鼻不闻、舌不说、身不动、意不念，可以说是异曲同工，本质上是一样的。那不管通过道家的无漏之体，还是心理学的接纳与承诺疗法，都能很好地改变一个人的身弱。最后你会发现，身弱即改，命运自然也就改掉了。这也就是为什么说，身弱之人一旦破局即巅峰，因为身弱之人一旦没有了内耗，没有了对生命能量的浪费，集中优势精力去做事成事，无有不成。身弱之人要像猫一样尽情摆烂，因为猫咪是非常会养生的动物，它们随性慵懒，有着自己的生活节奏，从不会被别人打乱阵脚，懂得怎么让自己舒服。身弱之人也应该像猫咪一样修身修心，所以我们要懂得适当摆烂，有事就专注去做，
完事后就放松心情去玩，不能一直紧绷神持续工作，不休息，能量跟不上。身弱之人适当摆烂，运气越好，但是他们不担财，钱财过客，所以需要向天地大自然借力能量，还有学会断舍离，保护干净场，以及学会养生，少熬夜，远负能量。身弱之人太喜欢自己给自己加包袱了，因为身弱的人一般比较敏感，能够注意到很多细节，再加上擅长思考，想得很多，经常容易出现本来没什么，一想就觉得有什么，再一想就觉得不得了，很严重。这样的情况就会导致自己内耗越来越严重。我们常常说生活上要断舍离，这是珍惜使用自己的空间，但很多人没有意识到自己的每一分心思力气更加珍贵，在一些无关紧要的问题上耗费心力，以及在一些重要的事情上过分用力，这些都会导致自己能量越来越低。所以身弱之人不要总是太用力，太过于抓取结果，抓取一定要做到什么，获得什么成绩。你可以适当的放松一点，对你的人生不需要那么多的掌控感，可以试着让自己的生命失控，试着去允许自己的人生可以是失控的，可以是充满许多不确定的，可以是不按你的设想进行的，没关系的。你想想，如果人生完完全全和你头脑里设想的那样，那其实也是一种限制，因为或许会发生许多好到超乎你想象的事会发生，而你只想要你自己设定的那种好，是不是这时候就是一种局限了？试着对自己的人生大方一点，敞开一点，允许它按它想要的方式生长，允许你的生命失控调皮不堪不顺等，陪伴它。所以请放轻松一点，摆烂的心态，不去掌控那么多，就信任它，继续往前走，豁出去的信任你的生命。在玄学角度看来，这类人其实需要适当摆烂，不需要太拼。所以身弱之人要学会摆烂，学会断舍离。当我们知道自己容易内耗，能量不足这样的硬件配置后，不必妄自菲薄。要记住，若有弱的活法，我们不能太逼自己，不能太用力，也不能太冒进，而是顺势而为，去繁就简，聚拢能量，专注于己，活得简单点，松弛点，偷偷努力，悄悄拔尖，然后惊艳所有人。一，少社交，圈子不同，不必强融；三观不合，不必同行。选择少社交，不是孤立自己，而是更智慧的选择和谁共度时光。人与人的磁场是不同的，有人一眼万年，有人再也不想遇见，这就是同频相吸。二，少目标，过多的目标就像没目标一样，每个目标都需要时间、精力和资源。当每天给自己安排一大堆事情做时，可能身未动，心已累，很多时间和精力都消耗在拖延。
纠结和选择上面，结果一天过去了，事情没做多少，却把自己耗得不轻。时间管理的内核是精力管理。我们设目标，学会在重要性和紧急性之间区分，要知道哪些是真正重要的，哪些是紧急的，专注少数的几个关键目标就很好了。28原则，在达成目标的过程中，少追求完美，因为完美是低效的。享受过程，不执着于结果，不必为不切实际的标准而苦苦挣扎。3. 少渡人，人人各有渡口，渡人各有各舟，自渡是能力，渡人的那是佛祖，而且佛祖也是只渡有缘人。衣不叩门，师不顺路，就连我们心理咨询师也要放下助人情节，我们做的是助人自助的事。我们很多人都会去拯救父母，拯救兄弟姐妹，拯救身边受苦的人，无论如何拼命地想救他们于水火，却发现一切无济于事。不是我们不够努力，也不是我们没有用心，只是别人的人生不在我们的可控范围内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痛苦，要自己去背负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课题，需要自己去学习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人生，需要自己去体验。我们来世上走一遭，就是来尝遍人世间的酸甜苦辣咸的。人生的意义或许就是在于体验这百般滋味吧。尊重他人命运，过好自己的人生。我们常说好人不好命，就是因为好人介入太多别人的因果，改变了自己的命运。4. 少卖惨，不要让卖惨的人接近你，也不要向任何人诉苦，因为20%的人不关心，剩下的80%听了会很高兴。你的痛苦在别人那里，只是一些茶余饭后的谈资，你怨天怨地，只是在展示你的窝囊；你愤世嫉俗，只是在展示自己的狭隘。而且你要永远相信吸引力法则，当你不断的诉苦抱怨，不断的允许卖惨的人接近你，这种磁场会吸引更多的苦来到你身边，你的能量会被这些惨吸噬掉。5. 少比较，我们无法同时行走在自己的道路上，而去羡慕别人的道路。这一生，我们唯一要完成的 KPI 就是做自己。我们不能被别人的光芒遮住，也不能迷失在别人的故事中。我们自己的道路，有自己的风景，有自己的笑声和泪水，有属于自己的高低起伏。成功不仅仅是地位、金钱、学历这些可量化的身外之物，更是一种对自我的礼赞。我们的存在不是为了成为另一个谁，而是为了最完整、最真诚地表达自己。不必急于抵达终点，不必忙于比较，只需享受这一路的每一步，因为这一路上的每一刻都是独一无二的，都是我们真正拥有的。6. 少和小人纠缠，别和小人纠缠，因为你一定会输，他们会把你拉到他们的水平，然后用丰富的经验打败你，来证明他们存在的意义。
一旦落入他们的逻辑闭环里，任你如何能言善辩，逻辑清晰，也只是自讨苦吃。因为改变他们的认知，就等于要他们的命。他们会拼命地把守自己的认知牢笼，多和他们说一句话，都是浪费自己的能量，弱化自己的磁场。一定要及时止损，果断离开。王尔德说，为了自己，我必须饶恕一些事，因为一个人不能夜夜起身，在灵魂的园子里栽种荆棘。所以对于烂人烂事，最好的方法就是不纠缠，远离。那身弱之人如何正确摆烂姿势呢？以下分享给大家3个方法，希望你们有所启发。01，精神内守。身弱之人精气神本来就弱，所以要省着用，把精力用在自己身上，少关注别人，少管闲事，学会断舍离。凡事想开点，先活好自己再说。其次，电子设备最耗精气神和气血，减少玩手机玩电脑的时间。对于外界纷繁复杂的声音，可以选择性耳聋，不是每句话都听，也不是每种观点都必须回应，这对自身是最大的消耗。02，人际关系上摆烂。一种人一种活法，生活中许多声音和观点大可不必听。世俗社会里欺软怕硬，看人下菜碟是常见的，从古至今都是这样。这些行为确对是不好的，但是你没有要跟他磕。如果你看某些人人品不好，直接远离，敬而远之，不要给他们伤害你、恶心你的机会。人际关系适当断舍离，远离那些人品差的人，是出于无知。03，补业。读些自己喜欢书籍，打通智慧之脉，把时间用在刀刃上。其次，穿些质感舒服的衣裳，适合自己的金银首饰，男女都可以。学会滋养自己。身弱的朋友一定要用你的精神内耗的态度去搞学习、干事业、搞钱，然后用摆烂的态度来处理人际关系和男女感情，这样你的烦恼能消失一半，干事的效率也能大大提高。还要允许一切发生，接纳一切发生，不那么过于用力，把握好这个平衡，安住在这个当下，享受当下的状态。虽然这样让别人看起来我烂到不行的样子，我接纳并且我爱着；让别人看起来我烂到不行没救了的样子，我知道我完完全信任我的生命，我让他领着我继续向前。我现在只想在这个时刻享受此刻别人看起来不太好的状态，我感觉没什么，我允许我这样，我可以是这样的，有什么不可以的吗？这就是给自己内心解绑。身弱的人多躺平，少内耗。长辈如果是消耗你的，就不要陪了，要远离考证和技能。如果太痛，也不要折腾了。我们保存心力最重要。身弱本就能量少，还被内耗，保自己，留得青山在。愿你能做好自己，一切皆会如期而至。你只管善良，福报就在路上。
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回复一句学会摆烂，学会断舍离，愿你守好自己的能量，终有一天你会涅槃重生，逆风翻盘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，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功德无量。